作为一个陕西媒体账号啊，今天咱们来说一说这两天一直挂在热搜上下不来的香港赵欣彤，看看他的成长之路到底需要花费多少钱，普通家庭能不能负担得起一个冠军的重量。从7岁第一次拿起台球球杆，赵欣彤就展现出来了惊人的天赋，家人和一众长辈都觉得呀，这个孩子未来可期，于是家里人就买了个球桌，每天晚上陪他练习4个小时。这笔钱对于身为医生的父亲来说可能并不算什么，但你要知道啊，斯诺克可是和网球、保龄球、高尔夫并称为4大贵族运动的，单单这点付出是不足以支撑孩子走向大赛甚至国际舞台的。很快啊，赵欣彤就到了需要专业教练指导的阶段了，500块一节私教课开始烧钱了。这样的花费可能持续了个1-2年，但即使这样啊，也很快就跟不上赵欣彤的发展速度了。全国各地参加比赛啊，让赵欣彤被视为明日之星，但与此同时也让各类花销水涨船高，因此被耽误的文化课也需要私下开小灶才能补上。那据赵欣彤的妈妈说啊，她打小成绩就让家长很省心，初中的始终都在班里前3，所以除去财力的消耗，对于孩子是不是要舍弃传统的培养路径，专攻斯诺克赛道，也是特别考验家长智慧的。转战职业这样的重大抉择，不仅需要勇气，也需要持续不断的供给和付出的。赵欣彤也算是不负所望，拿下中青赛亚军，深圳公开赛夺冠，锋芒尽显的同时，也显露出金陵其实池中之物的潜质。于是啊，更烧钱的留洋之路得安排上了，这也是成为世界顶尖运动员的必由之路。首选必须是英国谢菲尔德的斯诺克学院，每个月15000的学费，恐怕会劝退很多中型家庭。而当年郑钦文的父母就是在这个阶段选择了卖房，可想而知啊，这个经济压力得有多大。初到异国他乡，赵欣彤状态起伏，输多赢少，但从他比赛中就能看出来，他有颗大心脏。之后他开始逆风翻盘，1个月连胜3位名将，还豪取英锦赛冠军，160万元的冠军奖金啊，看似很多，但大概率是补不上之前烧钱的开销。之后风头正盛的赵欣彤卷入了假球风波，被禁赛了20个月，事业遭遇停滞，但训练不能停。好在此时奥沙利文伸出援手，让赵欣彤获得了继续训练的机会。赵欣彤这次世锦赛一路从职业资格选拔赛杀出重围，拿到外卡，最终以业余选手的身份问鼎夺冠。所以你看，培养一个冠军真的是需要一个足够富裕的家庭，不遗余力的托举。如果孩子天赋极高，只差助力是不妨一搏，但如果没有足够的恒心和实力，还是不必一定要挤到这条赛道里了。最后来看赵欣彤这次世锦赛的奖金，尽管高达483万，但这只是账面上的数字，他还需要给世界台球协会缴纳奖金的2.5%用作资助，还有中国台球协会个人税务、经纪人费用等等，估计会占到总奖金的35%到40%，大概要扣除169到193万左右，最终到手的也就是290到314万左右。但这次夺冠奖金只是其中的一部分，它的商业价值就是之后利益的核心。有了这次创造历史的夺冠，单个代言保守估计也不会低于500万元。未来的路还很长，赵欣彤守得云开见月明之后，希望未来就像他说的那样，从零开始赢下更多比赛，拿到更多冠军。